黄瓜皮不要再扔掉了，教你做一道好吃的翡翠凉粉。黄瓜去皮，加一碗水搅打成黄瓜汁，倒入碗中，加入一碗专门做凉粉的豌豆淀粉，调成淀粉水，锅中五碗水烧开，边搅拌边倒入淀粉水，小火熬至浓稠透明状，倒入碗中放凉就凝固了，然后切成自己喜欢的形状，淋上调好的料汁，加点花生米和香菜，天热来一碗太爽口了。